孤帆远影碧空尽，我是松鼠年糕鱼。Hello， 大家好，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我们剑与远征启程最新一期视频，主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最新的 UP 英雄阿尔萨到底值不值得去抽，那么它的一个强度又是如何呢？那我们废话少说，直接开始。那首先呢，大家已经可以看到，目前呢，我们这个阿尔萨我已经升到了巅峰加这样的一个品质。然后呢，跟往常一样，这边给大家放了一下我的这个抽卡的一个录像，大家也可以快进看一下。然后呢，我一共是花了260抽，加上1250的那个限时弹出来的龙晶石礼包，英雄的这个限时身心礼包我也是买了的。这样的话，一共硬要去算的话，那大约是花了300抽，因为它正好是多了个本体，那一个本体我们就算它保底40抽，所以呢，我总共是花了300抽，抽出了我们这个阿尔萨，所以呢，我觉得可能还是比较飞一点的吧。总结来说呢，我们的阿尔萨它在我们 PVE 的推图中往往是不错的，因为它在深渊中可以帮我们更好的去极限推图。在我们的迷梦中的表现呢，并没有那么的好，因为阿尔萨它更多的是一个打控制的角色，虽然它的输出也不低，但是呢，其实进不了我们的第一梯队。我们的阿尔萨在 PVP 中的表现呢，目前来说，它没有一个特别适合他的队伍。虽然说它看似比较适合我们的瘸队，但是呢，实际表现不是特别好。所以呢，我们的阿尔萨目前不是很推荐大家去抽，除非你是大氪玩家，那么可以考虑去进行抽取。那除此之外呢，还是推荐大家先观望一阵比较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阿尔萨的技能。那阿尔萨的必杀技呢，它就是说，首先它会冲向我们的敌方，并对它造成一个伤害。之后呢，我们阿尔萨每次开大，它用的能量呢，它都只消耗一半的初始能量就可以了。就一般游戏里，就我们的这个剑与远征启程里呢，它是1000点能量开一次大。那这边说消耗500点能量，那就是只需要一半的能量，它就能开大了。然后呢，它造成的这个伤害会比一开始的伤害稍微少一点点，但是呢，它额外增加了一个2秒的眩晕效果。然后呢，这边还有说到，另外呢，当自己受到1格内，也就是受到近战伤害的时候呢，它就会立即撤退，对周边敌人造成一个伤害后，伤害及减速后，它呢移动到一个远离该攻击者的一个位置，所以这就是一个保命技能，还会获得最大生命值 25% 的一个护盾。那这个效果呢，最多每7秒生效一次，并且呢，它的这个撤退过程中呢，它是免疫控制的。这边这个免疫控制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它进攻的时候移动到敌方前，它也会缩成球；那它撤退的时候也会缩成球，并且呢，在之后的每次使用技能，它都会缩成一个球。所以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它这个免疫控制的效果还是挺多的。那这边随着等级提升，它就提升一个伤害效果。那当它升到最高的时候，也就是说它后续开大的这个伤害呢，跟它初始的开大的伤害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这样的一个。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个技能。那下一个技能呢，你会发现这一个小技能它同样是一个眩晕技能，它就是说我们这个阿尔萨冲向敌方进行攻击，并且眩晕它2秒，并且会加上这个每一点的普攻技能强度都会提升该数值的一个增幅，并且在敌方身后生成一个岩柱。这个岩柱呢，范围内的敌人会被击退1格，场上最多生成6个岩柱。这是我们阿尔萨最关键的一个创造地形的一个技能。那它创造了地形以后，就是3块石头可以将敌方隔在外面，或者说隔在石头内，这样的一个效果。这个技能呢，一般我们的阿尔萨开局的时候没过多久就会触发。那下面一个技能呢，它叫落石术。落石术呢，是定位到最近受到过控制效果的所有敌人，并在他头顶上生成一个伤害，一个效果。那这个落石术呢，我个人觉得其实它
它跟我们控制体系的这种搭配是一个非常好的。首先第一点，大家可以想到的就是目前的这样的一个绿血队中，那我们绿血队很多时候都是打控制的，像我们的绿箭会有控制，我们的雪女的大招都会有控制，所以呢，我个人觉得这个其实跟我们的绿血队搭配是还不错的。那这个也是我们后面的后话，这个我后面会跟大家去讨论的。所以呢，这是关于一个控制队里面我觉得是很关键的一个技能。除此之外呢，我们的下一个 UP 角色索伦，那他也有很多我们的一个控制技能，所以呢，我觉得我们的阿尔萨跟索伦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搭配。那我们下面一个英雄专精呢，它就是说，当我们首先可以提升自身的一个极速，并且呢，当进入我们战斗姿态呢，还会额外的提升一个极速效果。然后呢，关于我们刚刚说的这样的一个极速效果呢，它到底是什么效果呢？大家呢其实可以通过我们在这里等级还有英雄战力的旁边有这样一个小的信息按钮，那这个信息按钮一按以后，旁边的这所有每一个词条都是可以进行点击的。比方说我点这个极速，他说每一点极速可以使该角色技能和攻击的频率提升 1%， 动作速度加快 1%， 你就可以理解为我们的极速就是提高一个角色的攻击频率这样的一个效果。我们接着回来看一下我们刚刚的技能，它的下一个大帝恩赐呢，就是说当他在开完第一个大之后的每一个大，也就是说他越开他的大，他所大招造成的伤害呢会越来越多，但这个效果呢最多增加2次，也就是说它最高会有一个400%的一个大招的一个伤害。他说呢，每一次使用这个极速撤离，也就是说遭到了近战攻击后，那下一次呢提升的护盾量也会提升5%的一个量，那也就是说最大它可以增加一个35%最大生命值的一个护盾。这边第二层它就是说增加至满层以后呢，那大招的能量进一步的降低。一开始我跟大家说过，说它只需要500点能量就可以开大了，那当它达到2级，也就是说当它开了至少有3个大之后，那它所有的大招只需要花费400点能量，也就是说初始大招值的2/5就可以让它再去开一个大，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这边属于专属技能的一个提升效果，它就是说我们在专属技能3的时候，它可以让我们这个保命技能的这个触发时间再进一步降低，冷却降低。那等级4呢，就是说提升我们的这个大招的一个进一步提升我们大招的这样一个伤害。所以呢，我觉得我们这个阿尔萨最关键的点就是说，我们把它的这个专武等级升到+5，加5以后呢，就会解锁我们的这个2级的这个技能，就可以让我们大招的能量消耗进一步降低。所以我觉得这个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关键的。那对于我们专精这个技能3呢，我觉得其实意义不是特别大，所以呢把我们的阿尔萨练到专武+5就可以了。那么下面呢，它就是说我们这个升到我们的巅峰加以后会觉醒的这个技能，它就说落石术对近期受到过多次控制的效果的敌人伤害增加180%。那这个落石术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落石术这边说会对最近受到过控制效果的敌人造成一个伤害，那这边就是说对他伤害额外增加180%。所以呢，整个这个落石术对于我们受控制的敌人造成的一个伤害呢，也会进一步提升。我个人觉得呢，如果说你是考虑到我们 PVP 中，你想要用我们的这个阿尔萨去打出一个很好的控制队这样的一个专属的一个伤害的话，那我觉得你升到巅峰加这是必不可少的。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最后的这个赛季技能，释放大招以后造成的普攻伤害会提升。那我觉得这个对于我们阿尔萨来说其实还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提升，因为我们阿尔萨相对来说它大招释放的频率是非常多的，然后在大招之间呢，它穿插的普通伤害也是会额外提升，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效果。在我们的深渊中带了我们的阿尔萨去进行一个极限推图这样的一个尝试，
然后发现呢，我们的阿尔萨在极限推图中的表现其实还是不错的。那么这边呢，也给大家放了一些片段，可以供大家参考一下。就是我们的阿尔萨呢，它在我们极限推图的过程中，比较好的点就是说，它可以频繁的给敌方上一个控制，并且呢，阿尔萨它的第一次大招释放过后，它之后每一次大招释放所有的能量，只是它基础的一半，所以说呢，它开大的这个频率会比其他角色要高得多，而且呢，因为它的很多技能、小技能或者说最终的绝招都是可以释放一个控制效果的。那整体来说呢，在我们的极限推图中的表现还是比较亮眼的。而且因为呢，我这一套极限推图阵容一般是我们平民玩家用的最多的一套阵容，就是带我们的阿德，然后奶爸，然后组成的这样的一个蛮荒阵容。那我这边呢，其实还不是特别好的一点，就是我现在用的还是古王。那照理来说，其实把古王替换成我们的这个效果呢可能会更好一点，但是因为我豹女现在练度比较低，所以呢我目前用的是这一套阵容来我们的深渊中极限推图。我中间大约有20-30关都是靠我们这个自动挂机打过的，然后过了自动挂机推不过以后呢，我再上我们这个阿尔萨来尝试一个极限推图，发现效果是真的还是不错的。当然呢，我这边也得说一下这个阿尔萨可能会有的一些不大好的点，就是说我们深渊中呢，其实相对来说它这个劣势不是那么明显，因为我们深渊中的关卡它地形没有那么奇怪，大部分关卡地形没有那么奇特，它呢地形都是场地是比较开阔一点的，所以呢我们的阿尔萨它释放了它这个大招的这个岩石墙以后，其实并不是特别会挡路。但是呢，我之前在我们推主线剧情，也就是我们新赛季剧情的时候，我遇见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阿尔萨呢，他自己一个人冲到了敌方的人堆里面，并且他的岩石墙把自己封锁在了敌人的人堆里，而且呢，他的那个救命的被动也已经触发过了。那关于这个技能介绍，我会跟大家详细过一遍。反正就是我们的阿尔萨把自己置身于敌人深处，并且呢被一群人围殴，所以很快他会暴毙，导致这样一个现象。所以呢，也就是说你们在一些特殊的地形中，阿尔萨的这个岩石墙很有可能会反而是一个劣势，它会阻挡自己队友的一个进攻，也是很有可能的。那这边呢，这个劣势我觉得也要跟大家也讲一下。我们的阿尔萨相对来说在推图中的表现，我个人觉得其实还是不错的，但是呢，他没有达到像我们说是阿德啊、奶爸啊这样一些角色，就觉得说你推图缺他就一定不行的这种地步。我个人认为，其实阿尔萨是还没有达到这个地步的。那么我说完了我们这个阿尔萨在我们推图中的一个表现，那接下来呢，跟大家再来看一下我阿尔萨在我们迷梦中的一个表现吧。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说阿尔萨他本身其实并不是一个输出角色，所以说呢，指望他去在我们的深渊中打输出呢，就我目前来说呢，我觉得阿尔萨他在我们深渊中的优先级并不高，因为我自己呢也是为了这个测试比较准确一点，所以说呢，我测试了2天我们的迷梦 BOSS。第一天呢，我们这个狼；第2天的这个熊，我都是进行过测试了。那发现呢，我们阿尔萨在中间的表现呢，其实我就说表现其实还可以，但是达不到我们第一梯度的这个输出水平的。那我就觉得，如果说你是为了迷梦去抽我们的阿尔萨呢，那这个是大可不必的。那说完了我们基本上比较关心的 PVE 的部分，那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 PVP 的部分。那 PVP 的部分呢，我目前自己是做了一些简单的测试，就是去试试它能不能跟维拉进行一个配合。那相对来说呢，就是说它可以带，但我觉得呢，它跟维拉阵容的配合不是那么的优秀。反而呢，就是说我打了几局竞技场以后呢，有胜有负，那这边就不跟大家放出来了。就跟大家说一下是这样的一个表现。然后呢，我又跟我们另外一个 UP 主，就是我们的老豆腐跟他稍微探讨了一下，
就说我们这个阿尔萨 PVP 的时候，它在我们的绿血队中的一个表现。因为我自己呢，我的绿箭还有雪女的一个练度目前还是不够的，所以说我没有办法去测试。那跟老豆腐的交流中呢，老豆腐说他其实目前来说看起来他的技能，因为是有一个控制体系嘛，看起来是好像比较好，但实际上呢，发现他在绿血中的表现不是那么的好。老豆腐的个人看法，他是觉得像我们的阿尔萨之后呢，应该是适合单独形成一套体系。那这个呢，我也是认同的，因为我也可以在我们新赛季的推图中，你会发现官方多次提到了我们的阿尔萨，它是要跟我们的下一个 UP 角色索伦一起去搭配使用的。那我个人觉得呢，可能这是为我们后面 PVP 的一个新的队伍类型埋下的一个伏笔。所以说我觉得就目前来看，我们的阿尔萨在 PVP 中的表现呢不错，但是还是没有一个最适合他的一个阵型。就目前来看呢，是这样的一个结论。也就是说，我们在下一期 UP 的时候呢，很有可能我们的阿尔萨会是有一个质的飞跃，它跟我们索伦的一个搭配。当然这也只是个人猜测，所以说呢，到底怎么样还是得等下一个 UP 角色出来的时候呢，我到时候还会给大家做测评的。那这边也给我自己打一个小广告，那么关注松鼠年糕鱼，每一次当我们有新 UP 角色出来的时候呢，我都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带来我们最新的一个英雄测评的。然后那我在 PVP 的时候呢，我这一块我其实也是有去参考我们像 YouTube 上其他一些油关主他们的一些建议。那就他们来说呢，目前觉得我们的阿尔萨在 PVP 中的表现其实还可以，但是呢它有时候反而会是一个累赘，因为它生成的一个岩石墙，它会把敌方挤出己方角色的一些技能范围内，从而导致让自己己方一些角色的技能伤害并没有生效这样一个情况。所以呢，那这也是它的一个弊端，我也觉得这个也是要跟大家讲清楚的。那总结来说呢，就是我们的阿尔萨目前来说呢，各方面的表现 PVE 方面极限推图还不错，但是不是说是必须。在 PVP 中呢，目前没有特别适合他的一个成型队伍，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说阿尔萨这个角色，我建议我们中科以上的玩家再考虑去进行抽取。那像我们的零氪微氪玩家，还是继续去抽我们的普池，相对来说是一个性价比最高的一个选项。那我在这边再插一句话，就是我们的这个为什么我们老跟我们零氪微氪玩家说你要去抽普池，而不是去抽我们的 UP 值？因为有些玩家他就说哎呀，说你看这个 UP 值它的一个出金率明显是要比普池要高的，所以呢我们应该都去抽这个 UP 池。而且呢我们 UP 池你想想看，40抽就能保底了，普池要60抽才能保底。那么这些的确都是没错的，但是呢，像我们剑与远征启程，它并不是说金色角色就要比我们的紫色角色要强的。我们呢一般来说就是说很多像现在很强力的角色，像我们的阿德啊，像我们的跳跳啊，这些都是我们的紫色角色，初始品质都是紫色的。所以说呢，我们把这些紫色角色的品质练上去以后，它仍然是会非常有帮助的，帮助我们打迷梦打伤害或者说推图。而我们可以看到，当我们要去抽取 UP 池的时候，我们 UP 池紫色角色的出率要比我们普池的出率要低很多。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稀有英雄的出率只有 10%， 而我们的普池中我们的稀有英雄出率有 22.5%。也就是说呢，从长远的角度来看，我们抽普池的一个性价比绝对是要比我们抽 UP 池更高的。那为什么反而还要设立一个 UP 池呢？因为 UP 池呢，我觉得这是对于我们氪金玩家来说更好的一个选择。因为氪金玩家呢，他在我们的 UP 池中可以快速的只抽取这单只的金色英雄，也就是这个超稀有级英雄，而快速把它拉到一个很高的品质，它是不会歪的。所以说呢，对于想要快速
练高一个英雄的品质，那么 UP 值这是一个最好的选择。所以我觉得呢，对于我们零氪微氪玩家来说，还是继续去抽我们的 UP 池，这是最好的一个选择。那这就是我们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我是松鼠年糕鱼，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